我们来接上一期的进度。在上一期的视频里面，我们解决了 BOSS 浪里个浪啊，不对，波里个浪。我们严肃一点啊。同时呢，我们也讲了一下那个故事，就是关于观音选择取经人的故事。不行了，我实在忍不住了。我说游客，你射箭那只大青蛙是不是讽刺我们台湾人呢？那个隐身图，我怎么看那些字，我都觉得你在影射。先不说这个，上一章的内容里面呢，我也提及了一下第四章的剧透。四妹的支线充满了一种暗示，就是四妹和那个小猴子是有一个前世的纠葛的。这个小猴子有可能是孙悟空，有可能是上一世的天命人。而四妹对臭胡子说的话里面呢，也透露了一种讯息，就是四妹从来没有离开过盘丝洞。但末章的时候，老猴子说的话里面提醒了大家，悟空是和白骨夫人是有纠葛的。这么一分析的话，这个剧情是不是就有点熟悉啊？这是大话西游的剧情，孙悟空同时和白骨精还有盘丝大仙他有纠葛，并且四妹对猴子有很多说不完的话，但说不出口。之前网友告诉我，这个地方可以从玻璃的浪后面那里有一条小道过去，从这里走呢就可以绕过密集的那个竹林。结合猪八戒的剧情来看的话，他知道一旦沾染上这个，天庭是不会放过自己的亲人的。明白这一个道理的除了八戒之外还有四妹。由这个推论呢，四妹肯定是亲眼目睹或者是亲身经历上一世天命人的陨落。他知道有很多东西他不能说出口，一旦说出口的话，他又会再一次害了他。这一些内容呢，我们等到后续的剧情开展出来了之后再讨论。我们还是衔接上一期的内容，聊一聊观音菩提祖师和袁守诚。观世音菩萨呢，其实我们都很熟悉了，我就不多说了。我们来聊聊这个菩提祖师。菩提祖师到底神奇到什么地步呢？悟空还没有到菩提祖师的地盘，菩提祖师就已经知道悟空要来求学，并且恰好派了童子过来迎接。悟空一见了童子，童子就说，师父叫我出来开门，说外面有一个修行的，可去接待接待。孙悟空他可不是普通的猴子啊，他是天生地养的天然石猴。书中是如何描述的呢？说他是跳出三界之外，不在五行之中啊。就连神通广大的太上老君都无法推演这个猴子的命格。在黑神话的世界观里面，这个石猴更是永生不灭，没有人能把他杀死。我们再来说说这个菩提祖师的道场的名字啊，他修行的道场的名字叫做灵台方寸山，他居住的所在呢叫做斜月三星洞。什么叫做灵台方寸啊？就是人的心啊。我们常说的方寸大乱指的就是这个方寸。什么叫做斜月三星啊？也就是一个心字。我们每一个人都懂得一个成语，那个成语叫做心猿意马。而心猿这个词啊，在西游记中出现了不下30次，更是有专门一个章节的标题就取名炼丹奴隶陶大圣，五指山下定心猿。可见猴子这种动物，尤其是孙悟空，和心是紧密相连的。我们再来说回菩提祖师，在86版西游记中，孙悟空在推翻人参果树闯祸之后，曾经回到方寸山找昔日的师父菩提祖师帮忙，但却发现方寸山早已人去楼空，呈现一片破败之象。这位菩提祖师这个人物蒙上了一层非常神秘的面纱，甚至在悟空一路西行的过程中，他一个师兄弟都没有碰到，他们仿佛就是凭空出现又凭空消失，仿佛他们汇聚起来唯一的使命就是传授悟空道法。在这里有一个非常诡异的地方我们要注意一下的，就是孙悟空的诞生他是惊动了天地的，也就是说三界都在关注这个石猴的成长，因此悟空拜入方寸山是所有人都知道的，不会有人不知道。孙悟空在方寸山里面待了20年的安逸光景，他这一段时间是在修行而不是成妖啊，这说明所有人都在有意地引导他走向正途。但是呢，孙悟空对于西天和天庭来说始终是一个不稳定的 X 因素，
换句话来说，天庭和西天从来没有信任过这只猴子。有证据吗？是有的。在孙悟空拜师的前几年，他是什么东西都没学到的。菩提祖师呢，只是安排弟子教他礼仪，教他读书写字，以及干一些打杂的活。很多网友这时候就会辩解，菩提祖师呢是为了磨砺一下悟空的心性。但其实这种桥段呢，我们观众和读者熟悉的不能再熟悉了，因为和孙悟空有类似经历的另一个受害者就是《神雕侠侣》中的杨过。杨过为什么也会有类似的待遇呢？因为在黄蓉眼中，杨过也是一种不稳定的因素。因为杨康之前所犯的错，他担心杨过长大之后会成为第二个杨康，所以黄蓉宁愿杨过成为一个平凡人，也不希望他学得真本事。杨过呢，也因为黄蓉让他虚度光阴，没有学得真的本事，所以从桃花岛到全真教，他一直受到同门的排挤和冷眼。我去，吓死我，一拔就出了个妖怪。但是反观我们的孙猴子呢，他就要比杨过要幸运得多了。他的师兄弟们非但没有歧视他、排挤他、虐待他，反倒是在菩提祖师问孙悟空想学什么的时候，孙悟空什么都不学而怒气不争。这一点呢，在一个大的那个门派教会里面是很少出现的情况。因为在一个修士门派里面，他修炼的资源是有限的，抢夺门派资源、抢夺那个老师的青睐是常有的事。可以这么说吧，每一个宗门内部它都存在着一个非常激烈的竞争关系。由此我们可以看出，悟空的宗门师兄弟啊，都是一些比较有涵养的，和常人有点不太一样，不太依赖修炼资源的人。我们再讲回这个菩提祖师，菩提祖师在真正下定决心准备传授悟空一些真的本领的时候，他选取的时间点居然是三更半夜。其目的呢，很明显就是为了避人耳目。那他到底要避谁的耳目呢？是天帝吗？很明显不是的，他要避的是他座下弟子的耳目。我这么说有证据吗？自然是有的。当孙悟空学成向众师兄弟炫耀七十二般变化的时候，原著中对于菩提祖师是这样描写的，他急拽杖而出，问因何事而喧哗。这一个急字表明当时菩提祖师内心是非常焦虑的。接下来菩提祖师更是做出了一个非常不近人情的决定，就是要将孙悟空逐出师门，永远不再相见。这个时候很多网友就会说了，菩提祖师这是不希望座下的弟子相互嫉妒攀比。但这种说法呢，明显是站不住脚的。作为一名老师来说呢，比如说他看中某位弟子的天赋，一个劲地夸他天资聪颖，未必就是代表他特别喜欢这个徒弟，而是希望其他徒弟都能产生嫉妒心，不断的追赶超越，在门派内形成一种良性的竞争。这么说有证据吗？真的有的。唐太宗李世民的太子李承乾因为坠马，所以导致了跛足，落下了终身残疾，导致了非常自卑。而李世民采用了一种什么手段来让他这个太子振作起来呢？就是给他培养了一个竞争对手，他的亲弟弟魏王李泰。他希望他自己的太子能在竞争中学会一些手段，学会运用帝王的权术。所以太宗皇帝呢，平日里经常表现出对李泰的那个偏爱。奈何这个李承乾他性子特别懦弱，自己不争气啊，这一种磨练呢，对于他来说变成了一种折磨，最后逼得他铤而走险造反。因此在我看来呢，菩提祖师偷偷教悟空的这个做法呢，并不是真的害怕他的弟子之间会产生嫉妒和不睦，真相反而是这个道术他真的不能教，但是他又特别欣赏这只猴子的天赋。为什么不能教呢？这个天罡三十六变和地煞七十二变他打上了太深的印记了。因为首先他是一个大神通，而且懂得的人特别少。说到这个七十二变的来源呢，我在网络上检索到了很多讯息。有一种说法呢，是说这个七十二变是来源于女娲的。因为在天文中记载呢，女娲人首蛇身，一日七十花。也有一种说法呢，它是道主红军的法术。根据清代的历代神仙通鉴里面记载呢，这种神通呢，是一位名叫上清太尉道人恒之所创的。
但是无论上述哪一种说法，他都指向了同一个人。这一个人呢，他奇迹般的出现在了三个故事里面，他就是元始天尊。在《封神演义》这本书里，女娲、伏羲、红军签订了封神契约，而所谓的上清太尉道人呢，也是出现在元始天尊讲道的过程中。讲到这里，我们基本上就可以认为七十二变是元始天尊的技能，并非说一定是他所创，但他一定会。大家基本都知道孙悟空身份的独特性，它存在不稳定因素。菩提祖师在明知道这个猴子会闯祸的前提下面，还偷偷地将七十二变传授给他。说句好听的，菩提祖师是要担因果的；说一句不好听的，菩提祖师是要连坐受罚的。你可以仔细去想想，为什么孙悟空大闹天庭的时候，观音菩萨会急急忙忙地赶过来？不对不对，这里用词有点不恰当，是观音菩萨那么巧地赶过来。我们的观世音菩萨向来都是气淡神闲的，雍容华贵的。在天兵天将下界擒拿妖猴的时候，观音向玉帝举荐杨戬，结果把妖猴一举成擒。从这里我们可以看出，观音对悟空战力的了解要比悟空自己对自己的了解更深啊。并且吴承恩在《西游记》的第75回里面明确说，孙悟空的七十二变是存在弊端的。每当孙悟空幻化的时候，他能改变的只是他的头面，他的毛发和他的尾巴是不能褪去的。这也是观音推荐杨戬能够战胜孙悟空的底气。此处还有一个细节啊，就是观音向玉帝举荐的时候，玉帝马上就采纳了。对于天庭来说，观音毕竟是外人，你就想一个外人跑到你面前告诉你，你必须要放下你的面子，求你那个倒霉侄子来帮忙。哦，不对不对，这里应该是有仇的外甥。玉帝为何如此相信观世音菩萨的判断？说白了就应了那句老话，知徒莫若师呗。你自己搞出来的烂摊子你自己收拾。我们再说一下那个唐僧西行的那个事情，你们可以想想，在西游途中出力出的最多的是谁啊？那很多人肯定会说，那肯定是孙悟空啊，他一路斩妖除魔，护送唐僧西天取经。但是孙悟空在后面发现有诀窍了，万事不绝就找南海观世音菩萨。这他妈观音菩萨他就是一个活攻略啊，你知道吗？悟空到后面就是三天两头就跑南海观世音菩萨那里指点迷津，而观世音菩萨呢，他就化身为那个救火大队长，不仅要来回奔波，还得指引，借观音菩萨之手到底降服了多少妖怪啊？根据不完全统计呢，从11回到20回，观音总共帮了唐僧7次，一共加起来在9章回，9章回里面帮了7次啊，你就可以想象了。结合上一期的内容，我所说的观音物色取经人的故事，你就可以知道观音大士在这一场西游里面到底付出了多少。即便是这样，到了最后师徒四人修成正果的时候，观音是没有得到任何赏赐的。那为什么会这样呀？无非就是将功补过呗。法明广谋，若是今日死在你手，你一梦头乱撞给我们撞到 boss 了。这个人不是剧情 NPC 啊，这不是演习啊，我靠。神仙苦，半荣半枯。这一句话很有深意啊，半荣半枯，几人之事长生路。你妹啊，居然偷袭，不讲武德，我靠。师兄的刀锋。师兄，你还记得你师兄，我今天就请师兄来教训你。这个 boss 浑身带毒啊，打他就一直掉血。呵呵，忘了告诉你，刚才在竹林里我已经掌握了那个二段劈的精髓。我去，刚才七小怪浪费太多法力了，没想到 boss 那么快啊。
吐的这是什么玩意？毒液吗？绿绿的，就像那个呕吐一样，好恶心啊！这一招已经吃了两次亏了，第一次是刚开始的时候。你有帮手，难道我就没有吗？给我去，我忘了还有大头呢，去磕一下。万般皆苦，没戏了，主要还是法力不够，出不了定身啊。定身都已经到时间了，出不了。这个广谋应该是之前广智的师弟，用广智打他的时候虽然有对白，但是起不到多大效果。降血量我看起来好像很不乐观啊。那个 boss 一开始会偷袭出一大堆那个光团，我中招中了两次。还有就是他那个毒物也得小心，一旦中的话会持续掉血，掉很多呢。这一次我们不要跟那些小怪纠缠，我发现放动画的时候小怪会清走的。目前这个画面有点掉帧了，可能是因为我们运行太久了。我发现有一点，就是他出招就是那些持续非常长的招，只要你用定身的话，只要你在受伤害之前定身的话都可以打断的。广智在这里的确不太好用啊，只能打掉五分之一的血。糟糕，中毒了，我们要靠那个葫芦里的酒顶上去。打这广谋呢不能用力棍，拖的时间越长的话毒对我们的影响越大。你召唤孩儿，我召唤大头，来磕一头。这个召唤大头之前一定要打两棍，打他僵直，再磕一头就很容易中了。再拿老身的二段皮，我新掌握的招式。糟糕，没有酒了，也没有定身术了，刚用过。这个时候一定要冷静啊，不要贪啊，一定要躲。孩儿们，我来退敌。 KO， 就是那么厉害。施主如此执于外物，与我的师父又有何？我执着于啥外物了呀？这么说我，你有没有搞错啊？你说我喝酒吗？广智。小神想起来了，当年怂恿金池长老放火烧死唐僧师徒的恶僧正是他俩。我倒是这两人都随那场火灰飞烟灭了，谁晓得不但没死，还化成了一狼一蛇两只妖怪。哎，我说老头，你是这里的土地，你现在才想起来，你不是坑逼吗？所以我在网上看见很多人因为那个徒弟的隐神图里面提到菩提祖师就感动啊。在这里我就不禁要提醒一下，其实你要清楚，西游记原著当中观音奉旨上长安物色取经人的时候，我们的观音菩萨第一个到的那个落脚点是土地庙，而不是观音禅院。我清晰地发现打完广谋之后我们葫芦里的酒满了。走之前我们还是得扫一下图啊，它肯定有一些隐藏的东西。这也是观音菩萨的一个习惯，他为什么选择土地庙呢？为了实现佛法不侵传，他必须要给唐僧安排九九八十一难。但是想要凑八十一难呢，并不是观音菩萨一个人就能完成的。这个小小的地方到处是空气墙啊，走都走不了。这个地方又有一口钟，这是第二口了吧？听说敲响三口钟就可以打隐藏 boss， 所以观音菩萨呢就想借助徒弟这一个大群体，把吃唐僧肉可以长生不老这个消息传播出去，
所以呢，听完这一个，你就可以理解为什么这个土地老头这么去坑我们。小神有种不好的预感，钟响之后，后山传来的怨气似乎更重了一些。算了算了，你想那么多做甚？现在山里大大小小的妖精都知道你闯进来了，干脆一鼓作气。我们刚才进来那个地方好像是没有门的，这个门就是离开的地方。预感你妹呀，大大小小妖怪知道我来了不都是你通知的吗？你压的就是菩萨安排在我们身边的卧底。诶，出现了悬浮的光晕，也是指引我们去下一个土地庙的。好了，我就在这里存档下线了。本期视频就到这，下一期再见。